猜是，但是虽然我有眼睛不要眨，零哦，我再让你看一下，对，我们另外一个的酵素是用柑橘做的，对，中转到柑橘系综合的嘛，有没有所谓大家的综合酵素？对对 ，OK， 对，好，综合酵素开始测试，按一下，测试有，来按一下，来来来，看硝酸盐看不出来，哇哦，超标3100，对，3100，你看。你如果呢每天喝一点哦，你本来呢是想要排出身体的毒素，可是呢你反而呢把更多的毒素往身体里头灌，我吓坏了。嗯，刚刚的中文酵素可能观众朋友你都喝过，嗯，因为它里面有农药没农药我们不知道，是，可是今天我们要大声的告诉你的，对，我们是有机的，我们没有添加任何东西，没错，是，就是台湾金钻的17号的凤梨，嗯，再搭配水。然后经过45天的存放，对，可是你知道那一瓶哦，对，就你手上拿的这一瓶酵素，是，它里面的不是只有一颗凤梨，它里面有28颗凤梨，这么多精华在里头，连皮带肉带是，对，而且每天一杯其实。